大 S 突然宣布再婚，狠狠打了汪小菲的脸。韩国歌手具俊晔宣布和阔别二十年的恋人大 S 结婚，随后大 S 第一时间站出来大方承认，并感谢大家的祝福。看到这一幕，当然联想到之前汪小菲和张颖颖被拍到多次亲密同框，但男方一直拒不承认恋情。现在一看，汪小菲真的比不上大 S 的洒脱。网友喊话汪小菲，这回承认吧，没事了。